这个维修保护插座呢，怎么用呢？然后我们做一个实验啊，然后看一下这个插座，我是把它连起来了，我们用腕表量一下啊，这是通的，就是说火线零线是通的已经现在啊。这是指示灯，这是灯泡是100到150瓦就可以了。这个是呢，在下边这个红灯不亮，这个开关灯不亮，在下边是维修保护模式，推到上边去，这个灯亮了，是正常模式。那么我们在修一些电器的时候，电脑板电磁炉电脑板的时候，电视电脑板，如果说它有短路的时候，很容易大面积烧毁，那么就用它怎么使用呢？刚才我们量了，这个开关是通的啊。我们一开始用的时候，修好这个板之后，我们不知道它好坏，我们呢就是说是先打在这个维修模式上，就是这个在下边啊，然后我们插上它之后，像这样灯泡亮了啊，这就说明咱修的板有短路啊，亮了啊，因为咱是现在是连在一起的啊，如果说我们插上它之后，这个灯泡不亮不亮之后，就说明没有短路，可以推到上边去，继续进行试机就可以了啊。我们现在把它点开，我们把它点开之后，这说明是不短路了，也就是说咱修的板不短路，我们插上去试一下来啊，现在就没事了，这个灯泡是不亮的，这么简单啊。像这种如果不亮，我们就可以推到上边去，继续试机检测别的了啊。但是呢，在电磁炉当中修电磁炉电脑板的时候它如果说它有这个协战电容这个电容先焊掉一角之后，再去试，不然这灯泡也会亮。这是单独指这个电磁炉的电脑板需要把这个协战电容先焊掉一角之后然后再去测试如果不焊掉它的话，不焊掉协战电容的话，这个灯也亮但是不代表是短路的。